好，这个再过几天呢就要过年了，大家在办年货和大扫除之际，最关心的就是垃圾清运的时间了。花莲市以及吉安乡都是从除夕前一天开始执行春节清运的措施，时间稍有不同，另外长达十天的假期，垃圾量势必大增。那么清洁队也呼吁民众落实垃圾的分类，尤其厨余的部分千万不要混在垃圾里头，直接打包当一般垃圾来丢掉了。再过几天就要过年了，大家在办年货和大扫除之际，最关心的就是垃圾清运的时间。花莲市和吉安乡都是从除夕前一天就开始执行春节清运措施，时间上稍有不同。就是我们在除夕前一天跟除夕当天，还有就是年初四这三天是白天收运垃圾，那从早上十点一直收运到一趟把它收运完，大概可能会到下午三四点哦四五点哦，然后把它收完。小年夜那一天我们是上午会一趟，下午是晚上的是正常，所以小年夜那一天我们是分成两次收运，那除夕的当天是上午九点开始只清运一次。那接下来初一、初二、初三就是休息，初四也是上午九点以后开始收运，也是一次而已。那初五以后就恢复正常。另外，长达十天的假期，垃圾量势必大增。清洁队呼吁民众要落实垃圾分类，尤其厨余的部分，千万不要混在垃圾里头，直接打包当作一般垃圾丢掉。那今年的垃圾量，我们预估还是跟往年不会差太多，那多出来的部分可能就是观光客的人数，假如说有大幅的成长，主要都会多在这里哈。那我们平常我们一天的平均的量哈，在平日的话是大概64到65公吨一天哈。那我们在年节期间，我们预估大概在85到90吨这中间，观光客来到这边所产生的量是我们所最难评估的。好，那我想今年的量可能会比去年稍微多一点点，因为我们现在垃圾量这几年不断的增加，那可能也因为人口数的增加而造成。那另外就是疫情期间大家都在家里煮，所以我们的垃圾分类很需要乡亲确实的落实哈。那垃圾的分类，我们简单的分类就是一般的垃圾、厨余还有资源回收，但是厨余的部分要拜托各位乡亲，就是所有的厨余还是要落实分类，不要混入一般的垃圾里面去丢弃，这样子除了增加我们的垃圾量，也会造成就是焚化厂那一边他们在烧的时候会受到盐分的侵蚀而损坏，那这边要拜托所有的乡亲配合，就是落实厨余的分类。清洁队也呼吁民众，年节期间吃多少煮多少，尽量减少产生垃圾量，同时也要落实垃圾分类还有厨余回收，大家一起努力减少环境的负担。谢瑞慧，花莲市报道。